其实客厅范晓萱的格局有几个重点，我来归纳一下，言简意赅的哈。一客厅太暗，暗了无光，来的都是。哎，这是我故意让它不要太亮。你看我有贴贴纸，不是您这里，是一般的来的。哦，不要对，请你不要对号入座。哦，吓死我！他夹紧一点。哦，吓死我！哦，吓死我！我只是举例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第二个，如果客厅太小，房间太大，人家自我自大，没有客人来。那客厅太大也是半小的。客厅大代表气势宏伟、宽阔、明亮。客厅最害怕是畸形的客厅，像那方方正正的、完美无缺，代表是上圆下方完整无缺。有的客厅是 L 型的或缺角的，也代表来的客人啊、来的朋友都是缺东缺西、缺钱呐、缺很多东西的，也是我们所说犯小的。那客厅最害怕的一件事情就是窗子太多不聚财，再多的钱都被客人借光光。还有包括客厅很害怕，就是一进门，就看到餐桌椅，那么代表来的人不是跟你交朋友，来吃你饭，把你吃垮。其实就是座位背后有镜子，都会反光的，明明就没有空，他硬要装个镜子，让那边人后有空。